以后真把我当妹妹，知道我喜欢你，就应该立马告诉我真相。你知不知道这样拖着会害惨我？我找不到好男人了，你拿什么赔呀？拿这个赔。别以为拿这个是不……我看这画中男子颇有些气质，谁呀？我皇兄。怪不得呢，我就说国君引了这么帅的，至今未婚。